我也知晓父王的意思，叔父，你先回去吧。容我再想一想。侄女啊，先前你父王多次差人请你回去继位，你都拒绝了。你父王的脾气你是知道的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他绝不会托我来见你啊。方怎么了？可是身体有恙。身体倒好，只是心累。罗刹帝大战后，三界表面平静，实则暗流涌动。 天宫那孔雀族父女上位，对我婴族一直居心叔父年事已高，操心这些，终身难眠呐。再给我一点时间吧，叔父。并非叔父逼你，只是你要左右权衡才是。你中属仙族，常与那妖族相交。 难免招致非议呀。叔父先回了，你好好想想吧。 今年的梨花酿是这些年最清甜的，阿英若在的话，一定会拉我们不醉不归的。红爷，当年若不是阿英舍命救我，就不会在罗刹地遭遇不测；若不是我任性妄为，姑姑也不会。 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任谁都想不到后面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这都是魔的错，和你没有任何关系。燕爽，谢谢你这些年常来陪我。如今我对人间的罪已经赎清，你也该回阴族继任了。 现在玄妖关系紧张，我若回去继位，哪还能有机会和你无忧无虑的在一起？梨花小屋就在人间，你继任英王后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不用陪我在这里虚耗。虚耗？我在这里千年，难道就只是虚耗吗？ 这臭狐狸，千年过去了，竟还是如此不开窍。英族那边的事情实在是太麻烦了，哪有这边清静啊？我还要继续找阿英呢。万一真如元启所说，阿英在人间历劫呢，说不定我马上就碰着他了。可。 你父王那边？哎，你不用啰嗦了，我自会处理。阿英，这么快又回来了？是啊。 还以为这一次能撑到个五六十载不见呢，没想到连十六载都不曾撑到，又回到幽冥界来报道了。对了，怎么不曾看见修言？修言说这次一定要跟你安排个绝好的迷途，此刻正在研究，派我前来接应你。你稍等他一阵。这是修言楼主给你准备的结界，能助你提升魂力。我们走吧。 那位仙君还没有等到他要找的人吗？是啊，都千年了。
我看他是找不到了。既舍得亲手将他劈死，又何须事后装出这样一副执着模样？把戏啊，都是把戏。三师，是不是有什么事？五州有一些关于阿英的消息。阿英，阿英，你再等一下。为何？轩辕路主说了，这次一定能给你安排个最好的命途。可是，哎，你再等一下，我去帮你催催他。哎，什么？阿英在人界历劫了一千年。在哪儿？快带我去见他。阿英破碎的仙元虽然已经被救回了，但他现在还是很虚弱的。虽然修颜每次都给他安排了极为上等的身份来运养他的魂力，但他最后的下场都是惨死，导致他的魂力越来越虚弱。他如今只剩最后这一次了。什么？若是他最后一次历劫没有恢复魂力，会怎么样？你若不说，我自己去找萧炎问清楚。哎，你别去！我说，如果最后这一次还是不得圆满的话，阿英他就灰飞烟灭了。他现在在哪儿？他已经历劫了吗？他一直就在桥上，就等着走最后这一趟。春之下，一颗泪结羁绊，满株朝暮更迭，四季轮转，万年如梦，风起尘埃，思念尘埃，笔墨浓淡，往事成墨染，举一捧过往情的幽暗。阿姨，仙君为何会知道我的名字？你不记得我了吗？无妨，不管你是不记得我也好，还是还在生我的气也罢，只要你在，我们一切都可以慢慢来。但你现在魂力不稳，我需先把你带回天宫玄池将养，然后再回幽冥界。我不去。我为何要跟你去天宫？我与你又不相识，何必受你这样的恩惠？阿燕，先前都是我的错，你给我一次弥补的机会，好吗？难道这是哪家的仙君吗？看着气度不凡啊。不过他为什么看着这么悲伤啊？哦，我知道，
好像千年之前他喜欢的一个女仙君爱上了妖族的狐王，那女仙君助狐王毁仙界灵山，掀起仙妖大战。他亲手在三军阵前将心爱的女仙君用法器劈得仙元尽散了，所以他每年都会来瞧瞧，看看能否寻到那女仙君那点残缘。仙元尽散了都不肯放过他，真是够狠的。我就是他们口中被你亲手劈死的女仙君。那个女仙君已经死了，我不是她，我是幽君阿银，所以你不必在我身上补偿，我也不会受与己无关的恩情。阿银，这是你最后一次力竭，你现在的魂力很有可能会挺不住的，你听我的，先回玄室将养好吗？放手。等等，阿银，等等，等我给你寻个更好的命途。不必再费心了，每一次都是万里挑一的好命途，结果不都是如此吗？阿英，我带你回妖界，妖界有那么多宝贝，一定能助你运养魂力的。你们如此帮我，是都把我当成了那位女仙君吧？阿英，你是都忘了吗？原是我这千年来都活在这个女仙君的影子之下，被人安排度过的。可是你们口中的女仙君，我已经全然不知了。那些往事，你不记得也罢，但不论你变成谁，我都是你的好朋友阿九。阿英，跟我回妖界吧。不用了，既然我已经不是她，那我与各位的缘分已尽。这最后一次历劫，无论好坏，我都要自己做主，与各位无关。阿英，阿英，阿英呢？为何只有我自己回来了？不好！到底怎么回事？阿英的魂力太弱了，这次历劫还未开始，就已经支撑不住。阿英的仙元已经回到血莲之中，那血莲已经没有力量可以再运养她了。阿英的，很快就要消失了。我来救他，没用了，神力也运养不了阿姨。你住手！我要带阿姨回妖界。你就这样眼睁睁看着他胡闹，阿姨要被他害死了。血莲凋敝，阿姨绝无生还的可能。就让他去吧，不亲自试一下，他是不会死心的。阿英，他真的救不回来了吗？
求你快停下，这样下去你会神力耗尽，神元散尽的，主人。 阿姨，主人，血莲已无生机，求你放弃吧。神力救不了他，我便用我的神元救他。不行，主人，你若祭出，将性命来祭啊，主人。主人，阿姨是被我害死的，若是我没有办法让她活着回来。 小凤仙，干什么呢你？别去打扰主人。你化形成功了，小点声。怎样，厉害吧？看你以后还敢不敢把我当成皮球一样扔来扔去？哎。 以后看来在这青石宫啊，又少了一份乐趣。不过主人要是看到你化形成功，应该会开心一些吧？那你还拦我？阿玉，主人，你快看我，我终于化成人形了。阿玉，终于，不是阿英看到，定会很开心的。 元气哥哥，你这是哭了多久啊？你的眼睛疼不疼？阿玉，对不起，我没保护好他，这次他是真的走了。
你别惩罚自己了。当时情境，你已别无选择了。我有选择。若是我能早点发现他已被封了仙果，我拼命都会护住他的。但你不知道，无论是妖是仙，终有烟消云散的一天。 说过姐姐曾经最为惜命，可你却白白糟蹋活着的日子。你虽在千年前就成命了青灵，宣告姐姐无罪，可因为没有实证，三界说你不过徇私罢了。真正杀害姐姐的凶手还藏匿在仙界中，没有被揪出。此刻正活在阳光下，自由自在。元启哥哥，你不是还要炼成混元云珠抓住他吗？姐姐的大仇未报，真的要一直沉沦下去吗？ 说的对，我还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别再喝了，阿英的离去不是你的过错，你要自己折磨自己到什么时候？别管我，让我喝。 这世间最残忍的，就是给了希望以后，就立刻毁掉吧。确定了？殿下放心，集仙、妖、幽冥三界都无能为力，那阿音绝无生还的可能。 这下，他总归可以收心了。没有那个阿英干扰，想必神君很快就会察觉殿下的魅力，转为倾慕您，殿下成为青池宫女主人，指日可待。青池宫女主人？你以为我对元启上心是因为喜欢他吗？你错了。我想要的。 是整个仙界，是他元启成为我的裙下之臣，甘愿用整个神界来助我登上天地尊位。今日我心情甚好，把织女们新上供的五彩孔雀衣拿来。是。 自从华叔当上代天帝后，孔雀一族势头大盛，一举成为一等仙族，颇有取代我凤族统领百鸟之势。我认为是时候恢复百鸟朝奉大会，让这帮孔雀看看谁才是真正的百鸟之首。百鸟朝奉大会历来都是由我凤族的火凤主持，如今凤凰在海外闭关不理世事，小凤君又未得复生。 如何使得？不是有凤鸣吗？凤鸣作为族长，一样是百鸟之首。这不合规矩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 就由凤鸣族长主持百鸟朝奉大会，迎接八方仙禽族的朝拜。既然大家如此坚持，那我凤鸣也只好了。
天降祥瑞，定是小凤君要回归了。小凤君终于回归了，我们有新凤凰了。小凤君终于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，太好了。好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收集到最后一份心愿，怎么回事？七彩霞光。这是晋升半神时才会有的神光，是梧桐塔，这绚丽的火凤图腾，分明就是火凤重生的征兆。火凤诞生了，小凤君一出生就是半神，又是未来的凤凰，这是何等的尊荣啊！凤影回归了，连凤影都能重生，阿银却再也回不来了。各位长老，稍安勿躁，大家的心意和礼物，小凤君已经收到了。收到了，但是小凤君说了，每人只收一件礼物，剩下的大家拿回去，留着晋升和做布施用吧。大家盼星星盼月亮的，盼了一千年，自然要把所有的宝贝都送给小凤君。是啊，你不能表达心意吗？师尊，为何非要在这时回来？
不容易劝好了元启哥哥，谁知火皇玉却被我打碎了。啊，这下完蛋了，他定要生气。趁他还没发现，我先找个地方躲躲。这怎么还有个小木屋啊？元气哥哥说外面有很多要抓我的坏家伙，这凌云山都变成一片废土了，应该不会有谁了吧。没事吧？阿玉以为再也见不到元气哥哥了。不会的，没事就好啊。你可有看清楚方才那人的样子？没看到，那个人蒙着面。为何跑出青池宫啊？阿玉把火皇玉打碎了，我怕你生气。如今凤影已经回归，火皇玉的使命也完成，碎了就碎了。你的安全才是最重要的。嗯，阿宇知错了。阿宇。可是哥哥，凌云山都碎成这样了，为什么还会有人啊？红毅。阿宇。怎么可能？玄壶已经毁了，阿玉怎么可能破壳？阿宇，我这刚一苏醒，您就着急的赶了回来，想问什么，您便问吧。我向来不喜琢磨别人私事，你想说便说，我可不会逼你说。当年降世之时，被大泽山的古镜仙君所毁，仙元散尽于天地，其中一分仙元落到了幽冥界历劫，想来可能是火凤涅槃的本能使然，这千年里每一世的记忆都保留完整。最后一世，我跳入了渡劫池，仙元回归梧桐岛，就此涅槃苏醒。这神仙下凡渡劫不算少数，却未见过这么个渡法。这哪里是渡劫啊，分明是变着花的淬炼心智。怪不得短短千年，你的性子就成了这副样子。历世千载，人生百态，世间尊伟，也算都尝过了。如今这性子虽然是寡淡些，不过倒也省去了日后越世历练给您添麻烦。这人间历劫只能淬炼仙元，你这一身半神之力究竟从何而来？何况你晋升神位，竟未降下雷劫，这也是闻所未闻呐。晋升也并非得是雷劫，或许在我历劫之时就已经历过了呢。方才是与师尊说笑，其实我这一身的神力，我也不知为何，可能就因为我运气好。也罢，我飞升在即，你来继承凤凰之位吧。可我这才苏醒，
这是不是太快了些？快什么？要不是你一直睡着，我早就飞升了。这如今也是拖不得了。那当下最要紧的，就是先抓到对阿宇不轨之徒。那木头上有方才那人打斗的痕迹。我看了，他残留着妖毒。难道是妖族有人要对阿宇不利？恐怕没那么简单。虽然方才没有看清那人的容貌，但我感受到了一丝残留的仙气。如今魔族的力量已渗入仙界，此事也很有可能是入了魔的仙族所为。魔，当初那笔账还没算完呢。对，与其自责痛苦，抓住真正的作恶者，还阿英一个清白才是最重要的。我先带这条线索回仙界，廖总那边，无意，不用你叫我。走吧，阿宇。虽然袁启斩杀了凶手青灵，可紫月秘籍，袁启他更是……师尊，这些事情长老们都与我说过，不过是些老黄历。师尊晋升神界，那这天地之位，我终究是不适合做这九天之上的一界之主。蓝风倒是个好人选，可惜世事无常。今日我就会将敬天之诏颁向九州八荒，三个月之后，谁能闯过我在天宫设下的九宫塔，取出里面的天地印玺，谁就是下一任天帝。你这样好奇，不如也来参加选拔，感受一下。师尊，你也知道天宫里的那些人整日遵照着繁文缛节，我最是不耐。哼，我若是去了，怕真的是会憋出病来。不愿意便不愿意，你好好守好这凤凰窝就是了。师尊放心，凤族我一定会全力守护。殿下叫你暗中探查，切不可打草惊蛇。小神君今日与妖交手，不可以这么浪费混沌本源。现在谁能劝得住他？他呀，只想尽早炼成云珠，追溯过往，调查真相。如今为了炼化这颗云珠，小神君即将耗尽他的混沌本源。小神君，主人。小神君，今日魂力消耗太多，切不可操之过急啊。主人，这云珠先不练了行不行？我有云珠练成了，才能还阿英一个公道，才能还千年前枉死的所有人一个公道。我本就是天地灵力蕴养而生，就算灵力耗尽归于天地，不是挺好吗？好了。小神君。姑姑，何事？小凤君降世，你应该去梧桐岛祝贺才是。我正在闭关，不便出现。梧桐岛那边，父神母神留下不少奇珍异宝，姑姑帮我挑一件送给凤爷，作为贺礼吧。小神君放心，我这就去操办。